两块贴着的金属在高速摩擦下火花四溅，其接触面甚至开始溢出通红的铁浆。随后摩擦停止，本来分离的两块金属竟然连在了一起。摩擦焊接是什么？为什么金属仅靠摩擦就能连在一起？摩擦焊这概念由来已久，早在1891年，英国人 G.H. 贝文顿就获得了利用摩擦热进行焊接和挤压的专利。我国对于摩擦焊的研究则最早开始于1957年，如今经过100多年的发展，摩擦焊接早已成熟起来。从名字就可以知道，摩擦焊接主要利用的就是摩擦。虽然金属表面看起来十分光滑，但在微观角度下，它们还是存在着很多不平整的地方。当两个金属块互相摩擦时，粗糙表面之间的相对运动会产生热能。如果在快速相对运动的情况下再施加相当大的压力，那么产生的热量就足以使金属材料融化，冷却后自然就会连在一起。常见的摩擦焊主要有4种，分别是连续驱动摩擦焊、相位控制摩擦焊、惯性摩擦焊以及搅拌摩擦焊等。不同的摩擦工艺有不同的特点。连续驱动摩擦焊就是最基本的那种，焊接时通常将带焊工件分别固定在2个工作台上，一个负责旋转，一个负责推进，接触、摩擦、顶断、冷却后就能连在一起了。相位控制摩擦焊简单来说，就是在焊接的过程中还能控制工件的位置，使它们保持一定的角度关系。至于惯性摩擦焊，它的焊接过程与连续驱动摩擦焊差不多，唯一有区别的地方就是一个利用连续驱动，也就是一直有动力推动旋转，一个利用驱动后的惯性进行做工。最后搅拌摩擦焊则比较特别，它与前3种传统摩擦焊不同，在焊接时它主要靠搅拌头来与带焊工件进行摩擦。但不管是哪种焊接方法，最关键的地方都是如何让摩擦秒停。那些功率较小、生产率不高的摩擦焊机，一般采用电机反制动或能耗制动停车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利用电磁让电机反转，从而刹停。而那些生产率高、主轴电机功率大的焊机，则普遍采用离合制动装置，即在主轴电机和驱动液压马达之间设置离合器和制动器。当离合器结合时，动力通过离合器传动到主轴，驱动主轴旋转。当主轴需要快速制动的时候，离合器脱开连接，制动器在制动油缸的作用下压合刹车片，刹车片之间的摩擦力迫使主轴快速停下来，以达到瞬间制动的目的。